佛说无量寿经卷上，曹魏康僧楷译。我闻如是，一时佛住王舍城奇蛇窟山中，与大比丘众万二千人聚，一切大圣神通已达，其名曰尊者了本际，尊者正愿，尊者正语，尊者大号，尊者人贤，尊者离垢，尊者明文，尊者善食，尊者具足，尊者牛王，尊者优罗频罗迦舍，尊者伽耶迦舍，尊者那提迦舍，尊者摩诃迦舍，尊者舍利弗，尊者大目犍连，尊者杰宾那，尊者大柱，尊者大净智，尊者摩诃周那，尊者满愿子，尊者离障，尊者流冠，尊者坚福，尊者面王，尊者义圣，尊者人性，尊者迦勒，尊者善来，尊者罗云，尊者阿难，皆如此等上首者也。又与大圣众菩萨聚，普贤菩萨、妙德菩萨、慈氏菩萨等，此贤劫中一切菩萨。又贤护等十六正士、善思义菩萨、信慧菩萨、空无菩萨、神通花菩萨、光英菩萨、会上菩萨、智床菩萨、寂根菩萨、愿慧菩萨、相向菩萨、宝英菩萨、中柱菩萨、智行菩萨、谢脱菩萨，皆尊普贤大士之德，具诸菩萨无量横愿，安住一切功德之法，游步十方行权方便，入佛法藏究竟彼岸，于无量世界现成等觉，处兜率天红圈正法，舍彼天宫降神母胎，从右胁生现行七步，光明显耀普照十方，无量佛度六种震动，举生自称无当于世为无上尊，示范奉事天人归养，示现算计文艺设欲，博纵道术惯练群集，由于后缘讲武示意，现处宫中色位之间，见老病死物事非常，弃国财位入山学道，扶乘白马宝冠璎珞，遣之令还，舍真妙衣而着法服，剃除须发端坐树下，勤苦六年横如所应，现五浊刹随顺群生，室有尘垢沐浴金流，天岸树枝得攀出池，灵禽异从往易道场，吉祥感征表彰工作，哀受诗草夫佛树下，家福而坐，奋大光明使魔知之，魔率官属而来逼视，至以智力皆令降服，得微妙法成最正觉，是凡其劝勤转法轮，以佛游步佛口而吼，叩法鼓，吹法锣，指法剑，剑法床，阵法雷，药法电，术法语，言法师，常以法音觉诸世间，光明普照无量佛度，一切世界六种震动，总摄魔界动魔宫殿，众魔折布莫不归服，国列邪网消灭诸剑，散诸尘劳坏诸欲欠，严护法城开禅法门，洗濯垢污显明清白，光荣佛法宣流正化，入国分位获诸封禅，助功德是福田，欲宣法现心孝，以诸法药救疗三苦，显现道义无量功德，受菩萨记成等正觉，示现灭度整寂无极，消除诸漏执众德本，具足功德微妙难量，由诸佛国普现道教其所修行清净无秽，譬如幻师现众异象，为男为女无所不变，本学明了在意所为，此诸菩萨亦复如是，学一切法贯宗履练，所住安地米不感化，无数佛度皆悉普现，未曾慢自悯伤众生，如是之法一切具足，菩萨经典究畅要妙，名称普至道域十方，无量诸佛咸共护念，佛所住者皆以得住，大圣所立而皆以立，如来道化各能宣布，为诸菩萨而作大师，以甚深禅慧开导众生，通诸法性达众生相，明了诸国供养诸佛，化现其身犹如电光，善学无畏之网，晓了幻化之法，坏裂魔网解诸缠缚，超越声闻缘觉之地，得空无相无愿三昧，善力方便显示三圣，于此化中而现灭度，亦无所作亦无所有，不起不灭，得平等法，具足成就无量总持百千三昧，诸根智慧广普既定，深入菩萨法藏，得佛华严三昧，宣扬演说一切经典，住深定门悉睹现在无量诸佛，一念之请无不周遍，
祭诸巨难，诸贤不贤，分别显示真实之际，得诸如来辩才之智。入众言因开化一切，超过世间诸所有法，心常地住度世之道，于一切万物而随意自在，为诸数类作不请之友，贺负群生为之重担，受持如来甚深法藏，护佛种性常使不绝，心大悲悯众生，眼慈辩受法眼，度三趣开善门，以不请之法施诸离数，如纯孝之子爱敬父母，于诸众生视若自己，一切善本皆度彼岸，悉获诸佛无量功德。智慧圣明不可思议，如是之等菩萨大士不可称计，一时来会。尔时世尊诸根越狱，姿色清净，光颜微微。尊者阿难成佛圣旨，即从坐起，偏袒右肩，长跪合掌而白佛言：今日世尊诸根越狱，姿色清净，光颜微微，如明净净，影畅表里，威容显耀，超绝无量，未尝沾睹殊妙如今。为然大圣，我心念言：今日世尊助奇特之法，今日世雄助诸佛所助，今日世眼助导师之横，今日世英助最圣之道，今日天尊行如来之德，去来现在佛佛相念，得无今佛念诸佛耶？何故威神光光乃耳？于是世尊告阿难曰：云何阿难，诸天交汝来问佛耶？自以会见问威严乎？阿难白佛：无有诸天来教我者，自以所见问思义耳。佛言：善哉阿难，所问甚快，发深智慧，真妙辩才，悯念众生，问思会意。如来以无尽大悲今哀三界，所以初兴于世光阐道教，欲整济群盟，会以真实之力。无量义劫难执难见，由灵瑞花时时乃出。今所问者多所饶益，开化一切诸天人民。阿难当知，如来正觉其智难量，多所导欲，慧见无碍，无能恶绝，以一餐之力能助寿命一百千劫，无数无量复过于此，诸根越狱不以毁损，姿色不变，光颜无异。所以者何？如来定慧究畅无极，于一切法而得自在。阿难谛听，今为汝说。对曰：唯然，愿要欲闻。佛告阿难：乃往过去久远无量不可思议无央数劫，定光如来兴出于世，教化度脱无量众生，皆令得道，乃取灭度。赐有如来名曰光远，赐名月光，赐名旃檀香，赐名善山王，赐名须弥天官，赐名须弥等药，赐名月色，赐名正念，赐名离垢，赐名无着，赐名龙天，赐名夜光，赐名安明顶，赐名不动地，赐名琉璃妙花，赐名琉璃金色，赐名金藏，赐名岩光，赐名岩根，赐名地种，赐名月相，赐名日阴，赐名谢托花，赐名庄严光明，赐名海觉神通，赐名水光，赐名大香，赐名离尘垢，赐名舍厌意，赐名宝岩，赐名妙顶，赐名永力，赐名功德慈慧，赐名碧日月光，赐名日月琉璃光，赐名无上琉璃光，赐名最上首，赐名菩提花，赐名月明，赐名日光，赐名花色王，赐名水月光，赐名除痴明，赐名度盖横，赐名净信，赐名善素，赐名威神，赐名法会，赐名鸾音，赐名狮子音，赐名龙音，赐名处世，如此诸佛皆悉已过。尔时赐有佛名是自在王，如来应供等正觉名横足善事，世间谢无上士，调御丈夫天人师，佛世尊。时有国王闻佛说法，心怀越狱，寻发无上正真道义，弃国捐王，行作沙门，号曰法藏，高才勇哲，与世超异，亦是自在王如来所起手佛足，右绕三匝，长跪合掌，以颂赞曰：光颜微微，威神无极，如是言明无与等者，日月摩尼，珠光艳耀，皆悉隐蔽，犹如巨墨。如来颜容超世无伦，正觉大音响流十方，戒闻精进三昧智慧，威德无履，殊胜稀有，深地善念，诸佛法海，穷神敬傲，究其崖底，无名欲怒，世尊永无人雄狮子，神德无量。
功勋广大，智慧深妙，光明威相，震动大千。愿我作佛齐圣法王，过度生死米不懈脱，不失调意戒忍精进，如是三昧智慧为上。无事得佛普行此愿，一切恐惧未作大安。假令有佛，百千亿万无量大圣，数如恒沙，供养一切思等诸佛，不如求道坚正不却。譬如恒沙诸佛世界，富不可计，无数刹度光明悉照遍此诸国，如是精进威神难量，令我作佛国度第一，其众奇妙道场超绝，国如泥环而无等双，我当悯哀度脱一切十方来生，心悦清净，以致我国快乐安隐。信佛明信是我真正发愿于彼，历经所欲，十方世尊智慧无碍，常令此尊知我心行。假使身止诸苦毒中，我行精进忍中不悔。佛告阿难，法藏比丘说此颂已而白佛言，唯然世尊，我发无上正觉之心，愿佛为我广宣经法，我当修行摄取佛国清净庄严无量妙度，令我于世速成正觉，拔诸生死勤苦之本。佛告阿难，时世自在王佛欲法藏比丘如说修行庄严佛度，汝自当知。比丘白佛，思意宏深非我境界，唯愿世尊广为敷衍诸佛如来净度之恨，我闻此已，当如说修行成满所愿。尔时是自在王佛知其高明，志愿深广，即为法藏比丘而说经言，譬如大海一人斗量，经历结束尚可穷抵，得其妙宝。人有至心精进，求道不止，会当克果，何愿不得？于是是自在王佛即为广说210亿诸佛刹度，天人之善恶，国度之粗妙，应其心愿悉现与之。时彼比丘闻佛所说严禁国度，皆悉睹见，启发无上殊胜之愿，其心寂静，志无所着，一切世间无能及者，具足五劫思维摄取庄严佛国清净之恨。阿难白佛，彼佛国度受量几何？佛言，其佛寿命42劫，使法藏比丘摄取210亿诸佛妙度清净之恨，如是修以一彼佛所，其手礼足绕佛三匝，合掌而住。白佛言，世尊，我已摄取庄严佛度清净之恨。佛告比丘，汝今可说一知事实，发起悦可一切大众。菩萨闻已，修行此法，原至满足无量大愿。比丘白佛，唯垂听察，如我所愿，当具说之。设我得佛，国有地狱恶鬼畜生者不取正觉；设我得佛，国中天人寿终之后复更三恶道者不取正觉；设我得佛，国中天人不惜真金色者不取正觉；设我得佛，国中天人形色不同有豪丑者不取正觉；设我得佛，国中天人不是宿命下至之百千亿那由他诸劫世者不取正觉；设我得佛，国中天人不得天眼下至见百千亿那由他诸佛国者不取正觉；设我得佛，国中天人不得天耳下至闻百千亿那由他诸佛所说不惜受持者不取正觉；设我得佛，国中天人不得见他心智下至之百千亿那由他诸佛国中众生心念者不取正觉；设我得佛，国中天人不得神足于一念顷下至不能超过百千亿那由他诸佛国者不取正觉；设我得佛，国中天人若其想念贪计身者不取正觉；设我得佛，国中天人不住定聚必至灭度者不取正觉；设我得佛，光明有限量下至不照百千亿那由他诸佛国者不取正觉；设我得佛，寿命有限量下至百千亿那由他劫者不取正觉；设我得佛，国中声闻有能计量乃至三千大千世界众生悉成圆觉，与百千劫悉共计较知其数者不取正觉；
设我得佛，国中天人寿命无能限量，除其本愿修短自在，若不尔者，不取正觉。设我得佛，国中天人乃至文有不善名者，不取正觉。设我得佛，十方世界无量诸佛，不惜资皆称我名者，不取正觉。设我得佛，十方众生至心信要，欲生我国乃至十念，若不生者，不取正觉。唯除忤逆诽谤正法。设我得佛，十方众生发菩提心，修诸功德，至心发愿欲生我国，临寿终时，假令不与大众围绕现其人前者，不取正觉。设我得佛，十方众生闻我名号，系念我国，执众德本，至心回向欲生我国，不果遂者，不取正觉。设我得佛，国中天人不惜成满32大人相者，不取正觉。设我得佛，他方佛度诸菩萨众来生我国，究竟必至一生补处，除其本愿自在所化，为众生故披弘誓铠，积累德本度脱一切，由诸佛国修菩萨横，供养十方诸佛如来，开化恒沙无量众生，使力无上正真之道，超出常伦诸地之横，现前修习普贤之德。若不尔者，不取正觉。设我得佛，国中菩萨成佛神力供养诸佛，一时之请，不能遍至无数无量亿那由他诸佛国者，不取正觉。设我得佛，国中菩萨在诸佛前现其德本，诸所求欲供养之具，若不如意者，不取正觉。设我得佛，国中菩萨不能演说一切智者，不取正觉。设我得佛，国中菩萨不得金刚那罗延伸者，不取正觉。设我得佛，国中天人一切万物严净光丽，形色殊特，穷微极妙，无能称量。其诸众生乃至待得天眼，有能明了辨其明数者，不取正觉。设我得佛，国中菩萨乃至少功德者，不能知见其道场数无量光色高400万里者，不取正觉。设我得佛，国中菩萨若受读经法奉诵持说而不得辩才智慧者，不取正觉。设我得佛，国中菩萨智慧辩才若可限量者，不取正觉。设我得佛，国度清净，皆悉照见十方一切无量无数不可思议诸佛世界，犹如明镜睹其面相，若不尔者，不取正觉。设我得佛，自地以上至于虚空，宫殿楼观池流花树，国度所有一切万物，皆以无量杂宝百千种香而共合成，言事奇妙超诸天人，其香普熏十方世界，菩萨闻者皆修佛横，若不如是，不取正觉。设我得佛，十方无量不可思议诸佛世界众生之类，蒙我光明触其身者，身心柔软超过天人，若不尔者，不取正觉。设我得佛，十方无量不可思议诸佛世界众生之类，闻我名字不得菩萨无生法忍诸身总持者，不取正觉。设我得佛，十方无量不可思议诸佛世界，其有女人闻我名字欢喜信要，发菩提心厌恶女身，寿终之后复为女相者，不取正觉。设我得佛，十方无量不可思议诸佛世界诸菩萨众闻我名字寿终之后常修梵横至成佛道，若不尔者，不取正觉。设我得佛，十方无量不可思议诸佛世界诸天人民闻我名字五体投地起手作礼欢喜信要修菩萨横，诸天世人莫不致敬，若不尔者，不取正觉。设我得佛，国中天人欲得衣服，随念即至，如佛所赞应法妙服自然在身，有求裁缝导染换着者，不取正觉。设我得佛，国中天人所受快乐不如漏尽比丘者，不取正觉。设我得佛，国中菩萨随意遇见十方无量严净佛度，应时如愿于宝树中皆悉照见，犹如明镜睹其面相，若不尔者，不取正觉。
设我得佛，他方国度诸菩萨众闻我名字，至于得佛，诸根缺漏不具足者，不取正觉。设我得佛，他方国度诸菩萨众闻我名字，皆悉待得清净解脱三昧，注视三昧一发一请，供养无量不可思议诸佛世尊，而不失定义。若不尔者，不取正觉。设我得佛，他方国度诸菩萨众闻我名字，受终之后生尊贵家，若不尔者，不取正觉。设我得佛，他方国度诸菩萨众闻我名字，欢喜踊跃修菩萨行，具足得本，若不尔者，不取正觉。设我得佛，他方国度诸菩萨众闻我名字，皆悉待得普等三昧，注视三昧，至于成佛，常见无量不可思议一切诸佛，若不尔者，不取正觉。设我得佛，国中菩萨随其志愿所欲闻法，自然得闻，若不尔者，不取正觉。设我得佛，他方国度诸菩萨众闻我名字，不及得智不退转者，不取正觉。设我得佛，他方国度诸菩萨众闻我名字，不及得智第一忍、第二、第三法忍，于诸佛法不能及得不退转者，不取正觉。佛告阿难，尔时法藏比丘说此愿已，以记诵曰：我见超世愿，必至无上道，思愿不满足，事不成等觉。我于无量劫不为大施主，普济诸贫苦，事不成等觉。我至成佛道，名声超十方，究竟有不闻，事不成等觉。离欲深正念，尽会修梵行，至求无上尊，为诸天人师。神力眼大光，普照无际度，消除三垢明，明记众恶难。开彼智慧眼，灭此昏麻暗，闭塞诸恶道，通达善趣门。工作成满足，微耀朗十方，日月即重辉，天光隐不现。为众开法藏，广施功德宝，常于大众中说法狮子吼。供养一切佛，具足众德本，愿会悉成满，得为三界雄。如佛无碍智，通达弥不照，愿我功德力，等此最圣尊。思愿若克果，大千应感动，虚空诸天神当遇真妙花。佛语阿难，法藏比丘说此颂已，应时普地六种震动，天遇妙花已散其上，自然音乐空中赞言，决定必成无上正觉。于是法藏比丘具足修满如是大愿，成地不虚，超出世间深要寂灭。阿难，法藏比丘于其佛所诸天模范龙神八部大众之中，发思弘誓，见此愿已，一向专制庄严妙度，所修佛国开阔广大，超胜独妙，建立常然，无衰无变，与不可思议照载永劫积值菩萨无量德横，不生欲觉嗔觉害觉，不起欲想嗔想害想，不着色声香味触法，忍力成就不计众苦，少欲知足无染慧痴，三昧常寂，智慧无碍，无有虚伪禅屈之心，可言爱语先意成问，勇猛精进，志愿无倦，专求清白之法，以惠利群生，恭敬三宝，奉事师长，以大庄严具足众横，令诸众生功德成就，住空无相无愿之法，无作无起，观法如画，远离粗言自害害彼，彼此俱害，修习善语，自利利人，人我兼利，弃国捐王，绝去财色，自行六波罗蜜，教人令行，无央数劫积功累德，随其生处在意所欲，无量宝藏自然发应，教化安利无数众生，助于无上正真之道。或为长者居士豪姓尊贵，或为刹利国君转轮圣地，或为六欲天主乃至梵王，常以四事供养恭敬一切诸佛，如是功德不可称说，口气香洁如优波罗花，身诸毛孔出旃檀香，其香普熏无量世界，容色端正相好殊妙，其手常出无尽之宝，衣服饮食珍妙，花香增盖床幡庄严之具，如是等事超诸天人，于一切法而得自在。阿难白佛，法藏菩萨为已成佛而许灭度，为未成佛为今现在。佛告阿难，
法藏菩萨今已成佛，现在西方，去此十万亿刹，其佛世界名曰安乐。阿难又问，其佛成道以来为经几时？佛言，成佛以来凡历十劫，其佛国度自然七宝，金银琉璃珊瑚琥珀砗磲玛瑙合成为地，恢阔旷荡不可限极，西厢杂厕转厢渐入，光鹤玉槊微妙奇丽，清净庄严，超于十方一切世界众宝中经，其宝犹如第六天宝。又其国度无须弥山及金刚为一切诸山，亦无大海小海吸取井谷，佛神力故欲见则见，亦无地狱恶鬼畜生诸难之趣，亦无四时春秋冬夏不寒不热长河调适。而是阿难白佛言，世尊，若彼国度无须弥山，其四天王及刀立天依何而住？佛欲阿难，第三言天乃至色究竟天皆依何住？阿难白佛，横业果报不可思议。佛欲阿难，横业果报不可思议，诸佛世界亦不可思议，其诸众生功德善力住横业之地，故能尔尔。阿难白佛，我不疑此法，但为将来众生欲除其疑惑，故问思议。佛告阿难，无量寿佛威神光明最尊第一，诸佛光明所不能及，或照百佛世界，或千佛世界，取要言之，乃照东方恒沙佛刹，南西北方四维上下亦复如是，或有佛光照于七尺，或一游旬，二三四五游旬，如是转背乃至照一佛刹。是故无量寿佛号无量光佛、无边光佛、无碍光佛、无对光佛、阎王光佛、清净光佛、欢喜光佛、智慧光佛、不断光佛、难思光佛、无称光佛、超日月光佛。其有众生欲思光者，三垢消灭，心意柔软，欢喜踊跃，善心生焉。若在三途疾苦之处见此光明，皆得休息，无复苦恼，受终之后皆蒙解脱。无量寿佛光明显赫，照耀十方，诸佛国度莫不闻焉。不但我今称其光明，一切诸佛声闻缘觉诸菩萨众咸共叹誉，亦复如是。若有众生闻其光明威神功德，日夜称说，至心不断，随意所愿得生其国，为诸菩萨声闻之众所共叹誉，称其功德，至其最后得佛道时，普为十方诸佛菩萨叹其光明，亦如今也。佛言，我说无量寿佛光明威神巍巍殊妙，昼夜一劫尚未能尽。佛欲阿难，又无量寿佛寿命长久不可称计，汝宁知乎？假使十方世界无量众生皆得人身，悉令成就声闻缘觉多共集会禅思一心，结其智力与百千万劫悉共推算，计其寿命长远之数不能穷尽，知其限极，声闻菩萨天人之众寿命长短亦复如是，非算术譬喻所能知也。又声闻菩萨其数难量不可称说，神智洞达威力自在，能于掌中持一切世界。佛欲阿难，彼佛初会声闻众数不可称计，菩萨亦然，如大目犍连百千万亿无量无数与阿僧祇那由他劫乃至灭度悉共计较，不能究了多少之数。譬如大海深广无量，假使有人吸其一毛以为百分，以一份毛沾取一滴，于意云何？其所滴者于彼大海何所为多？阿难白佛，彼所滴水比于大海多少之量，非巧力算术言辞譬类所能知也。佛欲阿难，如木莲等于百千万亿那由他劫即彼初会声闻菩萨所知数者犹如一滴，其所不知如大海水。又其国度七宝诸树周满世界，金树、银树、琉璃树、玻璃树、珊瑚树、玛瑙树、砗磲之树，或有二宝、三宝乃至七宝转共合成，或有金树银叶花果，或有银树金叶花果，或琉璃树玻璃尾叶花果亦然，或水晶树琉璃尾叶花果亦然，或珊瑚树玛瑙尾叶花果亦然，或玛瑙树琉璃尾叶花果亦然，或砗磲树众宝尾叶花果亦然，
或有宝树，紫金为本，白银为晶，琉璃为枝，水晶为条，珊瑚为叶，玛瑙为花，砗磲为石。或有宝树，白银为本，琉璃为晶，水晶为枝，珊瑚为条，玛瑙为叶，砗磲为花，紫金为石。或有宝树，琉璃为本，水晶为晶，珊瑚为枝，玛瑙为条，砗磲为叶，紫金为花，白银为石。或有宝树，水晶为本，珊瑚为晶，玛瑙为枝，砗磲为条，紫金为叶，白银为花，琉璃为石。或有宝树，珊瑚为本，玛瑙为晶，砗磲为枝，紫金为条，白银为叶，琉璃为花，水晶为石。或有宝树，玛瑙为本，砗磲为晶，紫金为枝，白银为条，琉璃为叶，水晶为花，珊瑚为石。或有宝树，砗磲为本，紫金为晶，白银为枝，琉璃为条，水晶为叶，珊瑚为花，玛瑙为石。行行相直，晶晶相望，枝枝相准，叶叶相向，花花相顺，时时相当，容色光耀，不可胜饰，清风时发出五音声，微妙工商，自然相和。又无量寿佛其道场数高400万里，其本周围5000由旬，枝叶四部20万里，一切众宝自然合成，以月光摩尼持海伦宝，众宝之王而庄严之，周匝条间垂宝璎珞，1000000色种种异变，无量光颜照耀无极，真妙宝网罗覆其上，一切庄严随应而现，微风徐动吹诸宝树，演出无量妙法音声，其声流布遍诸佛国，闻其音者得身法忍，住不退转，至成佛道，耳根清澈，不遭苦患。目睹其色，鼻知其香，口尝其味，身触其光，心以法缘，皆得甚深法忍，住不退转，至成佛道，六根清澈，无诸恼患。阿难，若彼国度天人见此树者，得三法忍：一者音响忍，二者柔顺忍，三者无声法忍。此皆无量寿佛威神力故，本愿力故，满足愿故，明了愿故，坚固愿故，究竟愿故。佛告阿难，世间帝王有1000000音乐，自转轮圣王乃至第六天上，伎乐音声辗转相胜1000亿万倍。第六天上万种乐音，不如无量寿国诸七宝树一种音声1000亿倍也。亦有自然万种伎乐，又其乐声无非法音，清唱哀亮，微妙和雅，十方世界音声之中最为第一。其讲堂精舍宫殿楼观，皆七宝庄严自然化成，复以珍珠明月摩尼众宝以为交络覆盖其上，内外左右有珠玉池，或10由旬，或20、30，乃至1000由旬，纵广深浅皆各一等，八功德水湛然盈满，清净相洁，味如甘露。黄金池折底白银沙，白银池折底黄金沙，水晶池折底琉璃沙，琉璃池折底水晶沙，珊瑚池折底琥珀沙，琥珀池折底珊瑚沙，砗磲池折底玛瑙沙，玛瑙池折底砗磲沙，白玉池折底紫金沙，紫金池折底白玉沙。或有二宝三宝乃至七宝转共合成，其池岸上有旃檀树，花叶垂布，香气普熏，天优波罗花、波檀摩花、居摩头花、芬陀利花，杂色光茂，弥覆水上，彼诸菩萨及声闻众，若入宝池，亦欲令水莫足，水即莫足；欲令至膝，即至于膝；欲令至腰，水即至腰；欲令至颈，水即至颈；欲令贯身，自然贯身；欲令环腹，水则环腹。调和冷暖，自然随意；开神悦体，荡除心垢。清明澄洁，静若无形；宝沙映彻，无身不照；微澜回流，转相灌注；安详徐氏，不迟不急；波扬无量，自然妙声，随其所应，莫不闻者。或闻佛声，或闻法声，或闻僧声，或寂静声，空无我声，大慈悲声，波罗蜜声，或实力无畏不共法声，诸通慧声，无所作声，不起灭声，无声忍声，乃至甘露灌顶众妙法声，如是等声，趁其所闻，欢喜无量，随顺清净离欲寂灭真实之意，随顺三宝力无所谓不共之法，随顺通慧菩萨声闻所行之道，无有三途苦难之名，但有自然快乐之音，
是故其国名曰安乐。阿难，彼佛国度诸往生者具足如是清净色身、诸妙音声、神通功德，所处宫殿、衣服饮食、众妙花香庄严之具，有第六天自然之物。若欲时时七宝波器自然在前，金银琉璃、砗磲玛瑙、珊瑚琥珀、明月珍珠，如是诸波随意而至，百味饮食自然盈满。虽有此时实无实者，但见色闻香亦以为实，自然饱足，身心柔软，无所畏着，是以化去实质复现，彼佛国度清净安隐，微妙快乐，次于无为泥环之道。其诸声闻菩萨天人智慧高明，神通洞达，贤同一类，行无异状，但因顺于方，故有天人之名，颜貌端正，超世稀有，容色微妙，非天非人，接受自然虚无之身，无极之体。佛告阿难，譬如世间贫穷乞人在帝王边，形貌容状宁可类乎？阿难白佛，假令此人在帝王边，雷漏丑恶，无以为喻，百千万亿不可计备。所以然者，贫穷乞人抵及私下，衣不蔽行，食去之命，饥寒困苦，人礼殆尽，皆作前世不值得本，积财不施，富有一千，但欲唐德，贪求无厌，不信修善，犯恶山积，如是寿终，财宝消散，苦身俱饥，为之忧恼，于己无益，徒为他有，无善可护，无德可恃，是故死堕恶趣，受此长苦，罪必得出，生为下界，与彼斯级视同人类。所以世间帝王人中独尊，皆由宿世积德所致，慈惠博施，仁爱兼济，履信修善，无所为政，是以寿终福应，得生善道，上升天上，享资福乐，积善余庆，今得为人，乃生王家，自然尊贵，仪容端正，众所敬视，妙衣真善，随心服欲，素福所追，故能至此。佛告阿难，汝言是也。既如帝王虽人中尊贵，形色端正，彼之转轮圣王甚为鄙陋，犹比乞人在帝王边也。转轮圣王威相殊妙，天下第一，彼之刀立天王又复丑恶，不得相遇万亿倍也。假令天地比第六天王百千亿倍不相类也。设第六天王比无量寿佛国菩萨声闻光颜容色不相及待，百千万亿不可计备。佛告阿难，无量寿国其诸天人衣服饮食花香璎珞增盖床幡微妙音声所居舍宅宫殿楼阁，趁其形色高下大小，或一宝二宝，乃是无量众宝随意所欲，应念即至，又以众宝妙衣遍布其地，一切天人见之而行，无量宝网弥覆佛度，皆以金缕珍珠百千杂宝奇妙珍异庄严教室，周匝四面垂以宝铃，光色晃耀，尽极严厉，自然得风徐起微动，其风调和，不寒不暑，温凉柔软，不迟不急，吹诸罗网及众宝树，演发无量微妙法音，流布万种温雅德香。其有闻者，尘劳垢习自然不起，风触其身皆得快乐。譬如比丘得灭尽三昧，又风吹散花遍满佛度，随色次第而不杂乱，柔软光泽馨香分裂，足履其上倒下四寸，随举足以还复如故。花用以气地折开裂，以次化末清净无疑，随其时节风吹散花，如是六反，又众宝莲花周满世界，一一宝花百千亿叶，其花光明无量种色，青色青光，白色白光，玄黄珠紫，光色赫然，伟叶焕烂，明耀日月，一一花中出三十六百千亿光，一一光中出三十六百千亿佛，身色紫金，相好殊特，一一诸佛又放百千光明，普为十方说微妙法，如是诸佛各个安立无量众生于佛正道。佛说无量寿经卷上中，无上甚深微妙法，百千万劫难遭遇，我今见闻得受持，愿解如来真实义。
南无阿弥陀佛，南无阿弥陀佛，南无阿弥陀佛。